跟这一点谈到很多，目前台湾选举制度上对于多元参与啊都是很大门槛的，很多问题其实已经点出来了哈。那我想在总理准备好之前，因为我有一个关于台湾地方制度改革的一些想法哈。那我先回到刚刚讲到说国会的那个制度，台湾的国会以前是大选区嘛。大选区制度之下，我们还记得那个时代，两党都有些极端的人，比如说军系的极端的人，我们民进党里面独派的极端的人，或者说民进党所谓的三宝，只要有人讲话我们就很怕，就是说那个大选区制度其实很鼓励极端的言论。因为他只要拿一小部分的选票，他就可以当选。所以台湾实施单一选区两票制之后，我个人的观察，我认为我不去看它都是负面，我觉得它有相当大的正面，就是台湾的内部，尤其是关于国家认同之间对立的这样的一种现象，其实是大大的缓和。当你要过半的时候，你要去想到说你的诉求会不会伤害到更多的人，或者说你的诉求能不能争取到更多的人，说可能会以你的理想，但是呢提出更多的折中和包容的可能性。我觉得这个是单一选区两票制对台湾的政治发生的一个正面的效果。但是这种并立制的情况啊，再加上在并立制之中，部分区的政党比例代表的数字是很低的，那这就造成了两大党共同垄断的现象，因为你要在一个选区里获得一半的选票，其实是非常困难的，不要讲小党吧，你这样算大党吧，对不对？在很多的选区里面，民进党拿到过半是非常非常的困难。然后呢，最后你就发现台湾的很多选区的两极化，大者越大，小者越小，最后它很奇怪的变成是南并北南。我觉得这中间有很多复杂的东西，我们都在这里分析了啊。那我们看到现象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现在大家慢慢的有一个共识出来了，就觉得说台湾的社会里面有很多的不同价值的主张，它是欠缺它的政治代理人进入国会。倒过来讲，在国会里有席次的一个政党，他拿到了那么多席次，但是往往其实他缺乏的是真正的代表性，因为有些选民投给他是策略型的投票，含泪投票、含恨投票都有，因为他更讨厌对方，所以我知道我会给你。所以在这中间简化成两大党的时候，其实很多多元的价值、中间性的不同议题、不同的走线没有了，只是在两大党所设定的政治议题的走线变成是选战中的主轴，然后最后大家非扬即或非止即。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大家目前为止我看起来，甚至包括国民党民进党内部其实有很大的共识。那个小英当选民进党主席之后，他第一篇发表的对于宪法的主张，其实他就是他说增加不分区，然后降低门槛，然后采取德国的联立制。联立制就是说你在得票的总和，政党票得票的总和就是你在立法院里面的席次的比例。你全国拿了45%的选票，你在立法院里面就45%。45%的席次会被拿下来。不，至于到底要不要把政党分配不分区席次的门槛降低，我个人目前没有答案，稍作保留。因为过分的多党制也有可能有危机，比如说新纳粹跑出来，对不对？欧洲的新纳粹极右政党跑出来了。那这些极右政党，他只要拿
百分之好可能三的票啊，多少的票，他搞不好他就成为关键少数，他就可能可以在国会里面形同不作他，然后他甚至呢就是对某些光谱比较接近的政党就产生像美国插党的那种作用，他变成一个杠杆，就是敲动你一整块你必须跟着基金去走，这就是国民党与民进党或者国民党过去在大选举制度里面啊候选人其实就碰到的情况，你的同事表现的比你都还要嘛啊，一比你看要你就跟他说我不要没事，所以他很多本来是觉得他觉得可以用啊比较理性一点比较宽容一点态度的政治啊，就会被这样的一个啊比例比较少，但是他就是有票就是有席次这些人所牵制啊，但是我觉得完全可以确定的是啊选罢法里面关于政党补助金的门槛限制我想不出什么道理，既然选票补助金带有某种公费选举的精神，那就是我拿多少票我就分配多少钱嘛。啊，那当然，保证金的部分，我先不管保证金多少，保证金的部分可能有另外的逻辑，就是说，那么少的人，肯定你其实你是被否定掉的嘛。啊，那他是避免过度无效的参与。啊，但是。一定要有保证金吗？我不能连署吗？对啊、哦，我现在假设说我连署到多少的选民，我就不用交保证金，啊、哦，我就取得候选人资格，不行吗？然后我们不是有自然人凭证吗？我们的自然人凭证每年就是用到一次报税的时候，啊、哦，你为什么不能把这个后台打开来，公民连署，投那个？公民投票的联署可以吧？啊，那也许大家担心最后投票的结果的公平性比较慎重一点，那还是要用电子投票。那电子联署只是让案子成立，问题不大吧？啊，电子联署只是让人家取得候选资格，问题不大吧？为什么他一定要有钱才能够去啊成为一个候选人？我觉得这个很多的障碍啊，我不把这些障碍都视作说。一开始出发点都是恶意的，但是显然的，当初的很多的考量、时代的背景都不一样了，然后我们没有去检讨，这个对于台湾的政治的更多元造成了什么伤害？如果今天我们把政党补助金降低了，甚至我的看法比较降低，就是那个补助金不需要有门槛，啊，补助金我认为不需要有门槛，那小党就有机会。我一年拿个1000万、500万，我就可以请好几个 staff， 差很多啊！啊，他的声音就会出来嘛，啊，就会差很多。所以我觉得，当这样的时候，我们人民才有机会听到那个，啊，也许现在是少数，啊，但是他可能是更前瞻的声音，原来完全听不到的。现在因为他一年拿了2000万的补助金，他开始被听到了。虽然距离其他的政党还是差很多。啊，他总算是被听到了啊！啊，这是刚回应一下跟政府谈的这些问题啊，基本上我们认为是看法是接近的，甚至我们应该要更方便的用电子联署的方式，把政治参与的啊各种的管道打得更开。那其实日本是在选举的军备竞赛啊限制最大的啊。就是说，他原则上认为每一个候选人，你的资讯、你的露出量应该是基本上应该平等。你在电视上可以出现100秒，我也可以出现100秒。啊，那你可以贴10000张的传单，我也可以贴10000张的传单。对不起，你有贴10万张的实力，也只准你贴10000张。那我们现在变军备竞赛，我选苗栗县长。花了大概接近900万，那我这2/3的补助金，是我可以，我1/3要交给党，但是我那1/3补助金是一开始选举的时候我就跟党中央借了，所以选完我就要还，而且那时候我估计我有10万票，结果拿了9万多票，所以我不要急，
各地要集，那我已经是有政党给我 backup 的情况之下，我们还有那么辛苦，那对方是多少？对方如果把政府所花掉的钱，我看是应该我的竞选经费后面至少加一个亿吧，或者再乘上几倍吧。我们是这样在那个时候选举的时候，是每天苗栗县的每个乡镇都有各种义工活动，老板挤啊，有时候台上的表演的人比台下看的人还要多。这是讲到所谓的经营，我选完之后啊，我的支持者说：“长政，你要留下来好好经营。”那我们当然是尽谨受教，谢谢了。对，应该好好经营。啊，困难是真的。那我心里没有讲的是，我提什么出来经营啊？今天大家讲的根源是什么？经营是什么？连林佳龙那么用心，他有智库去写台中市的政策，做全面的市政的研究，都有人说啊，你是靠杯水当选的，到处送杯水，对不对？人他都已经花那么大的精神去做政策研究了，那在我们苗栗，或是在台湾绝大部分的地方，什么叫经营？早上起来第一件事，现挖现磨现酒吧。然后呢，中午去主持婚礼嘛，然后下午呢就到陶阿嘎家里做嘛。哎，你以为那个商家你去一次就可以了，包一次百包就可以吗？不是嘞，他比谁快嘞，赚那个刚咽的气，那个葬仪师都还没有到，然后你陶阿嘎已经把你的平常的传播水的那个小的塑胶花圈，就第一个已经摆上去了，看谁先摆上去，然后看谁先到，到的话不是来一次，看谁来最多次，出殡之后还到家里来安慰，我说难听一点，看到人家死很高兴啊，不然不是我票哦，我只要多努力去几次，感动了他们，我会变得有票，还是这样子，再来。庄脚，我们讲派系政治，其实派系政治就是庄脚政治，派系的末端就是庄脚。那庄脚怎么样去经营呢？我派系帮你给你资源嘛，如果我执政我就丢资源给你，我如果没有执政我想办法搞钱给你嘛。你是个里长，你是个代表，这口票箱就是你们两个合作了，你们两个负责了。这口票箱你就是要给我开出2500票，你开不出来你试看看。平常你也帮你的社团资源要去旅行，我也帮你弄了；出去晚会抽奖，我也帮你弄了；烤肉也帮你弄了。旅行的时候便当什么，拢看传统谁欧谁。你知道那村长娘哈，在我们乡下，他就多种菜，故意种很多的菜。啊，我们家的丝瓜太多了，来送一些给你。哎呦，老人家生病了，村长就很热心。我们客家那个啊，从那边穿过岭达，可以到猪肉去看老人家，给他鼓励。那个是日常生活化的，仪式化的，内化到日常生活价值里面的政治行为。所以我说，以前研究台湾的派系政治是政治学的硕士论文在研究，甚至博士论文把它当作是政治力之间的角逐。后来大家发现说，派系不只是政治力，不是权力的分配而已，派系变成什么？派系变成一种社会组织的原理，所以开始社会学的人去做研究，你有没有发现？后来就是社会学的论文去研究地方派系，那这几年变成什么？变人类学的论文在研究很多，它已经变成乡民社会，或是说基层社会中，它的认同、它的情感、它的。仪式或者说他的表达行为的模式，完全内化在那里面，所以我说他是一个融入共同体。当你在台上批判国民党的时候，他觉得批判他，那是一个长期关系的紧密的建立，最后买票只不过是最后的一个仪式而已，那是收尾而已很多人他没有写上村里长的时候，他可能是独立的。
他选上村里长之后，他 就跟派系关系就很密切了，因为他如果没有搭上一阵，他什么资源都没有，他下次也不用选。我说我一直有一招啊，以后啊，同一个乡镇的选票票箱啊，全部集中到一个体育馆，倒在一起打拉的，再分组开票，你不就安尼啊，苹果就安尼啊，所以。到底庄脚前八都没有，平常有没有在经历？嗯，在，嗯，好，嗯，在。我们讲秘密投票啊，秘密投票就是个人的秘密。其实啊，像那种乡下的小村子，我们也需要秘密投票。竹南有两个，我选县长的时候，每两票里面，每三票里面我投两票，他一票。那其他的地方刚好倒过来。其他地方都是他两票的地方，基本上是这个样子。那完蛋了，那两个里啊，从此再也拿不到任何县政府的机会，什么资源都没有。这就是我的地方政治。那我说我自己有一个思考的架构，我说我们总是认为台湾已经那点点跟放大。我们常觉得说，台湾基本上我们从赶快时代以来，我们推动解严，推动国会全面改选，推动总统直选，基本上我们认为我们已经是一个民主国家。虽然我们民主品质我们自己感觉不太好，但是基本上我们认为是继续加强，怎么样去巩固，怎么样去深化的问题。我们一直基本的看法是我们完成了民主化。那我用另外一个政治学的简单的思考的架构去分析。就是说，我们过去认为像台湾这样的一个第三世界国家的统治，基本上它是一个威权啊势臣的体制，那个是重的啊。中方的威权不必改选的，他掌握了国家暴力的，他掌握了军队的啊，他可能给你一小部分的民主的空间，基本上政治权力是他在分配，捞多少钱。然后呢，他把一些地方性的利益、小的利益施舍给这些地方那些。所以地方县长不足为最大，这次给刘派当县长，下次都换黄派当县长。若刘派当县长，黄派呢就当议会的这个主席。那或者说，这次桃园的当县长，下次呢中立的当县长，南北合政。过去他常听到这些东西，所以这就是四重体制。过去有威权压着他们。因为贿选就是最大的黑金啊，那这些侍从还要听党的命令，那至少他地方上弄到他的利益。全台湾的客运都是当时的省议员的，没有一个例外。所以为什么台湾的大众运输系统都做垮了？台中最惨，我曾在台中听过什么？你看每一条路线都那个竭力龙源的，为什么？这个炒作地皮的都是。公共运输没有被当作是都市发展的一个策略工具，没有吧？大家都要走黄金路线，都要赚钱，大家看这个钱。好，现在威权被干掉了，现在侍从变老大了。可是各县市的侍从，这些地方派系，他没有思考过整个国家的问题，甚至连地方政策长远的发展，他都不用思考。国家都会带领，国家的中长政策计划都会带领，所以他从来不去。不用去想这些东西，他只要想，我的支持者需要一个佛龛，我就帮他支持弄一条佛龛；我的支持者需要一个路灯，我就帮他弄一条路灯。基本的想法是什么？基本的想法是我能够从国家捞多少捞回来给我的人啊？支持者也是一样，我支持你，支持你干什么的？就是你当权之后捞多少东西给我们这群人来改良啊？所以我就说。台湾的一次民主化基本上是威权体制解决掉的，但是呢，留下来那个没有头的四重体制，它变成一个畸形的东西，在各个地方发展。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答案。像徐耀昌当初来通过法案的时候，他说我吃一公克也没有关系啊，虽然他到现在没有吃了，但是你就是想说，为什么人民选出来的国会议员，他可以完全不管？你认为服贸条例
了，但是为什么国民党的立法委员他就是要从政不出来？为什么他没有民意压力？因为他人民的政治图像不是这样嘛，他的选民的政治图像就是你平常有给我照顾嘛，你是我的人嘛，我是你的人嘛，所以呢，政治被世界化，台湾的民主变成公有地的悲剧。所以说我们需要进行是第二次的民主化，这第二次民主化就是针对地方自治腐败化、黑化、黑金化的这些问题，除了运动面的介入，像这次那么多年轻人各地哦当小蜜蜂，啊去荷兰或者去欧洲各种事情很重要，但是地方制度我们可以做个做一些进一步的改革，从制度面上面有可能啊来让目前这样的一个腐败降低。那我认为二次民主化基本上有两个核心的概念，一个就是从派系政治变政党政治，一个就是从庄脚政治变成参与民主。我想核心的概念大概是这两个。那这中间我们要牵涉到很多地方制度的变革。那这个我因为我以前做过很久的国会助理，所以我碰到问题我习惯去找神父学。那当然制度变得变革不足以单单靠制度程式啊，还是要运动面的，但是我姑且今天不谈运动面，我就想谈制度面。那我们如果让派系政治转向政党政治，如果县市议会半数的席次政党比例代表，或是地方议会就是德国联立制的，我们是不是会产生一大票新形态的地方政治？每一个政党，你看像民进党曾经啊、有议员啊、去给人家打烂派啊、那个电视一报道出来被开除党籍，所以其实政党对于他自己的基层的民意代表的表现的压那个对他们的压力其实是很大的，所以如果我们让县市议会里面有一半的席次是不分区代表的时候啊，甚至让县市议会里面的党团有一定的意识上的法律地位的时候，那么县政、市政的讨论就会有更多政党之间对话辩论的意义，就有政治路线的意义。你现在有听过说地方议会、地方政府的政策提出来的时候，政党有在辩论吗？连地方版都不报道地方重大政策的讨论了。另外就是，大家知不知道我们还有党纪？人民团立法里面啊，说政党有全国为范围啊，不准成立地方政党。既然地方有地方自治，地方自治有地方自治立法权，我就是自治团体的公民，那不同的公民、不同的自治立场，对自治有不同的政治立场，为什么我不能阶级为政党？这接下来就会影响到其他的讨论。我认为。政党地方政党成立之后，也许有些本来台面下运作那些在野的派系，他可能认为，那我干脆就浮出来，我去弄我自己的地方政党，我可以不分配到不分区席次，好，没有关系，大家都浮出来变政党，用政党对政党提出你的政策来讨论，来竞争嘛，好，以下交易嘛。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如何让庄脚政治转向参与？因为我认为哦，为什么要选村里长？村里长就保甲制度的遗留嘛，就是古代封建时代控制基层社会的一套残留嘛。好、哦，然后又另外再弄一个社区发展协会，啊，两派在那边斗。好、哦，那社区发展协会是好像又有点半官方的性质，政府大部分去补助他们。好、哦，那为什么要这样子？为什么不把这两个制度融为一炉？我们乡镇就变成委员会了呢，好，另外就是我刚刚讲的集中开票制，村里委员会，好，我在这里面有写的是，我们的乡镇的制度，
我们特别像美国的 town board 啊，乡镇理事会啊 ，city board， 我选11个人、13个人组成这个乡镇的一个委员会，然后他们开始聘请合格的公务员来应征嘛，找一个人当市政经理人嘛，然后工作的规模不用那么大、啊。哦，我可以依据我地方的大小去调整嘛，当然也不一定要一条边嘛。既然地方自治，为什么中央立法去规范到县以下的，啊、哦，自治的方式呢？啊、哦，我觉得这是有问题的。其中代表一个人讲的哦，其实更搞笑的是，我们常常忘记地方自治在县政中的意义是什么。啊、哦，公民监督选举这个。后来有人提了，其实这是有千年的东西啊。那选举平民化兵的话，自己刚才提到了啊，我有联署的方式。那我刚忽然想什么？我就先掉下来了。当我们要做这以上的事情的时候，事实上当然还是要有。但是台湾现在哦，讲公民监督哦，好像就是出来冲康吐槽就好。我觉得积极的公民监督，那其实是用参与的角度去看，他可能是出来吐槽，他可能出来监督，他可能挖弊案，但是他也可能是出来提供 idea 市民提案，公民的协力，大家就是一个公共的智库。我们能不能变成这样的一个开放政府？开放政府不是 open data。然后拿一个 open data 来打你而已，应该不是这样，应该是我透过这个开放的过程里面，啊，我有更多参与的管道，更多的公民的智慧，可以成为地方治理的一个因素，啊，那在这中间我们就发现到一个问题，虽然按照行政程序法，合议制的会议里面，啊，审查会啦、啊、什么会，那个记录要公告，你上去看有没有公告，大部分没有。要么就是你在县政府的网站找了半天才找不到，好不容易找到了，按下去假的，没有档案，预算案找不到，啊，像这个按照行政程序法要公告的东西都不公告，我们中央有公报制度，就是中共有公报，中央政府所有应该公告的东西都在中共公报里面，现在有电子版，但是很奇怪，我们立法院有议事日程，立法院有议事公报。我们地方政府没有，我们地方议会也没有。县议会下个礼拜开会，开什么会？议程是什么？有哪些议案？我们从来不知道。选议员的时候，我们也不知道他任内到底在县市的重大的议案里面，过去他的表现是什么？他投了什么票？站在什么立场？从来没有人问这个。立法公共论坛的空间，我觉得这个是台湾目前最惨的东西。我每天。在电视里面去看全国性议题的口水战，啊，真的节目，但是我们没有看到什么，我们没有看到我们地方公共议题被议题化，几乎没有看到。然后最好的管道是什么？有线电视的公益频道。可是我们有线电视法里面所谓的公益频道是没有定义的，它只是说你的营运计划书里面要去说明你将如何经营公益频道，但现实是什么？有线电视的费率审议权在地方政府，所以呢，啊，你的脖子掐在地方政府的手上，你根本啊只能把你的公益频道当作市长频道、县长频道，啊，报纸地方版啊，报纸的地方版，现在只剩下联合报、自由时报有地方版，啊，那议题是什么？你看。他可能讲到公园演出，不知道今天会有什么新的东西，啊，哪里有好玩的事情，啊，那个大坑的樱花开了，他可能就是没有公共议题，啊，所以啊，这个也讲过了，啊，那基层的政府的非政府的公共自治组织的改革，包括农渔会、水利会，这都是过去控制已经用的，农会已经。去国金化了，农会是谁的？无主户嘛，是国家的吗？是农会会员的吗？现在是理事长想要当理事长了，去买票，啊、哦，去买会员，会员代表再去选理事
然后把选出变成是总干事，所以会清代遗留下来这些公共资产，它本来就是公共设施嘛，它本来就应该管制着公务机关嘛，现在变成是什么地方派系，谁掌握了水利会，谁掌握了农会，就掌握了金库啊，甚至社区的公庙都变成这样子，地方派系掌握了信徒大会，他把庙里面的财那个财源也变成是派系的金库。那另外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制度里面其实有很多形式上面好像不错的，比如说我们有都市计划，我环境影响评估，我请问你，你们自己乡镇的都市计划公展有没有去看过吗？没有人知道在哪里公展。审查的过程根本就没有一个独立的过程。我太太曾经当过苗栗县的都计委，她当了半年，她不敢当了。为什么？她资料都是当场发一大堆，你只能举手，你能干嘛？你根本没有审查的时间，没有一个行政预审的资料，审查没有一个法律的要件化。所以，我们能不能把环境影响评估跟都市计划都变成是公独立行政法人？左手说要开发，县政府要开发，要征收啊。右手县政府说要赞助环境影响评估啊，他说地价审议啊，那都是他自己啊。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把这些机构变成一个独立的啊这个行政法人啊？那这底下我大概提了，我甚至自己把他们把它写出来的。那我对不起啊，我现在很多时间都写在这里，谢谢。